师傅，喜欢的人不回消息，还要继续发吗？一禅，你觉得是不回消息的人不礼貌，还是发消息的人不礼貌呢？当然是不回消息的人了。一扇不愿意对你开的门，你一直敲才是不礼貌的。当一个人回你消息的速度变慢，或者干脆不回复的时候，不用担心他会出什么事，他只是在陪一个比你更重要的人，又或者是在做一件比你更重要的事。人本身的分享欲是不会变的，不花在你身上，就是在其他地方得到满足了。大家都只跟自己想念的人联系，那该怎么办？真正喜欢你的人根本舍不得很长时间不理你，他会拼了命地往你世界挤，无论以什么样的方式都要联系到你。喜欢没有用，多喜欢都没用，互相喜欢才有用。